刘大福浑身一震，他当然知道儿子和女儿为何一死一伤。可这件事追根究底，还不是因为苏家欺人太甚。说起来，刘大福的一双儿女还真是像极了他。出了事情，不去找自身的原因，全都去责怪旁人。他咬着唇，纠结半晌。如果事情揭露出来了，女儿就是死也会被传上水性杨花的罪名，可如果不揭露，她这一口恶气又如何出来？还有苏青云对她家这么憎恨，今天她已经得罪了苏青云，金鱼巷那里的房子肯定是要被收回去了，与其沦落到上街乞讨，还不如奋力一搏。瞧瞧瞧瞧，这就是你这个当女儿对母亲该有的态度吗？还敢说我女儿不是你们害死的？刘老爷，请您不要乱认亲戚，我可没有一个那样不知廉耻的母亲。我的母亲姓楚，名柔，是京城中出了名的望门闺秀，可不是你们小家小户养出来连礼仪廉耻出嫁从夫的道理都不懂的粗妇。刘大福被气得浑身发抖，原来你们就是这样待我女儿的，大家都看看，一个小丫头都敢对继母口出狂言。我那女儿身份虽然卑微了些，可却是苏青云亲自抬了做正室夫人的，楚家的姑娘都死了四年了，我那女儿没有子嗣，把他们几个孩子当成亲生的养，结果呢？他哭得老泪纵横，愤怒地指着苏木槿，结果就养出了这样养不熟的白眼狼来。刘大福恶狠狠地咽了一口恶气，好，既然你们说我女儿是暴毙而亡，那敢不敢打开棺木，让在场的大人们看看我女儿的尸体，看一下他到底是因病而亡还是因为其他。若真是病死的，我刘大福今日就给你们苏家的人磕头赔罪，可若我那女儿是被你们害死的，这里有这么多的大官，总有人能为我们刘家主持公道，你们苏家可敢开棺验尸？开棺验尸，原来打这个主意呢。苏木槿冷冷地笑，这个刘大福一定是以为刘氏的死跟他通奸有关系，认定是苏家杀了他，所以才一定要看尸体。只要打开棺木，看出刘氏的尸体上有外伤，就可以诬赖他们苏家害人。今天这里吊唁的人身份不乏十分贵重的，又有御史大人在，而且爹爹平日中两袖清风，早已让一些人想拉他下水，只是没有机会而已。如果这次刘氏的问题不处理好，也许还真的会给苏家带来一些麻烦。这棺材是肯定不能打开的，原因无他，刘氏的尸体早被抛去乱葬岗了。棺木中没有尸体，只有他生前穿的两件衣裳而已。这个时候若是打开了棺木，恐怕苏家还真就落得一个谋人害命的罪名了。眼看着大厅中宾客们的目光都聚集在棺木上，苏木槿便上前一步，大厅中原本每个人都紧张地瞧着棺木，没有人动弹，此时苏木槿的身影一动便成了焦点，屋里的人目光都聚集了过来。人死如灯灭，我们苏家不是那不仁不义之人，就算刘氏生前作孽无数，这个时候人都死了，我们也不想计较了，这棺自然是不能开的。但是他拉长了语音，目光在大厅中环视了一圈，瞧着众人都凝神听着他的话，他才淡淡的道，但是我们苏家也不是谁都能诬陷得了的，今儿个京兆尹大人也应当来了，
如果我一个小女子的话都没法让大家信服，那各位不妨问问京兆尹大人有没有审问出刘广什么罪名来。人群中一个50多岁的男子出列，这人正是李姨娘的父亲，京城中出了名的铁面无私、公正廉明的京兆尹李修仁。李修仁官位不大，但是在百姓们心中的地位却十分高。李修仁任职京兆尹期间，管理京城中的治安，破了不少的案子，而且还洗清了许多人的冤情。他这个人清正过了头，在朝中不与人拉帮结派，素得一些清流的赞誉。因此瞧见李修仁站了出来，许多人的视线都放在了李修仁的身上。李修仁脸型方正，不苟言笑的脸看上去十分威严，一双墨黑的浓眉给他添了几分厉色，端看长相是个极不好相与之人。李修仁平日中跟苏家极少有交集，他信奉的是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李氏在苏家过得好是他的本事，过得不好只能说他不会做人，那也无法。而且李氏还是妾，妾室的亲戚不算亲戚，李修仁也不想给女儿找麻烦，所以除非必要他绝不来苏家。刘广被送去他那里，经过一番审查，他已经知道刘氏和刘广两人都做了些什么道德败坏的事情，因此他对刘大福此时来大闹丧礼的行为万分鄙夷。人家苏家为了顾全颜面，没有把你女儿做的脏事爆出来，还按照夫人的身份准备丧礼，这已经是仁至义尽的事情了。刘大福不知感恩也就罢了，竟然还倒打一耙。李修仁脸色当即便是一沉，不用苏母亲点名，他也会出来给苏家作证。眼看着一屋子人视线都聚集了过来，李修仁对厅里的人拱拱手：不知各位记不记得大前天是苏家前夫人的除夫礼？众人一愣，面上就浮现出困惑来。那又如何？这事跟现在这事有什么关系？莫不是李大人想给苏家开脱，才要找理由转移大家的注意力？人群中有人质疑道。苏青云侧手看去，是个脸生之人。住口！刑部尚书东方光裕一向和兵部尚书楚琛交好，对李修仁亦十分敬重，此时不禁怒斥出声：李大人为官如何，众人有目皆知，岂是你能妄自评判的？方才开口的是刑部的一个郎中，地方省的清吏司，听着顶头上司的训斥，他顿时哑然，低头讪讪的不敢搭话。东方光裕便对李修仁点点头：李大人请继续说。李修仁也对东方光裕拱拱手，然后继续道：苏家前夫人的除夫礼正是先夫人刘氏一手掌办，而地点选择在了念慈寺中。这其中发生的事由，各位兴许不太清楚，那便由在下向各位还原一下。李修仁看向苏青云：毕竟是苏大人的家事，苏大人可介意否？苏青云苦笑：李大人但说无妨。都说家丑不可外扬，可如今情况之下却没有隐瞒的道理，绿油油的绿帽子呀。苏青云想到事情暴露出来之后可能被人指指点点的，只能摇头苦笑了。大前天的寅时时分，楚家有人敲响了在下家中的大门，把刘广和一名男子送到了在下的府邸。楚家，众人齐齐看向坐在轮椅上悠然自得的楚离。
是兵部尚书楚臣大人的家丁。李修仁解释道，来人只说这两人涉嫌谋人性命，在下不敢耽搁，彻夜审查。刘广亲口承认了，他伙同刘氏两人买通了男子，意图对苏家大小姐不轨。厅里的人脸色齐齐一变，有人窃窃私语，有人低声咒骂起来，竟然敢意图谋害嫡女，简直罪不可恕。怨不得方才苏大小姐口中对刘氏那样不敬重，原来还有这么一茬。害女子清白，分明就是想毁了苏小姐一辈子。怨不得人人都说最毒妇人心，果然半点不假。刘老爷子也真是笑死人，自己的女儿没有教好，如今还敢来反咬一口，真是勇气可嘉呀。听着这样的声音，刘大夫忍不住憋红了脸，怒视李修仁：“你说谎！是不是说谎？刘老爷子应当清楚。”李修仁淡淡的看了他一眼，就别开了视线。只是那一日，好巧不巧的，楚家的大夫人刚好也带着楚大公子去念慈寺，给苏家的先夫人祈福。想必各位应当知晓。楚家和苏家许多年都没有交集，因为苏家的先夫人楚老爷子在世的时候就已经和苏家完完全全地断了关系，只是楚夫人上山的时候刚好碰到了刘氏身边的嬷嬷，对苏家大小姐无礼，楚夫人毕竟是心疼外甥女，当即就和刘氏争执了起来，随后怜惜苏小姐年幼丧母被人欺凌，就带着苏小姐回去说话。众人恍然，这是要和苏家化解冰雪的前兆啊。也幸好楚夫人和楚大公子在山上及时发现了刘氏的阴谋，这刘氏因为在府中仗势欺人，为人不公，自先夫人去世之后便克扣嫡女的月例，以至于苏家的大姑娘处境艰难，后来被苏大人发现之后便狠狠地怒斥了刘氏一顿，刘氏不但不知悔改，还怀恨在心，多次算计苏小姐，后来被苏大人夺了掌家之权，还把府中掌管钟馗的权力交给了苏小姐，因此刘氏便怀恨在心，趁先夫人楚府里之机，和念慈寺里的赵师太勾结到一起，买通了念慈寺里看守山门的小尼姑，放了男子进了山。